好，我是小一，欢迎来到小一的童趣世界。今天我要来介绍用声音学习小知识的实践音效游戏书，总共有2款，一款是恐龙来了，另外一款是交通工具。先带大家来看恐龙来了，一起探索史前世界，跟小朋友一起认识地球上最庞大的神秘生物，一起听听恐龙发出的声音哦。按下按键可以听剑龙吃东西的声音，那我们就来找这个按键是剑龙吃东西的声音。那这个呢是听霸王龙的吼叫声。再来看看翼手龙拍动它的翅膀的声音，有翅膀的声音。再来，我们也可以来看看三角龙发出威吓的声音，那我们就找三角龙是这个，是三角龙的声音。腕龙就是这个好大只的这个，那我们来听听看它重踩地面的声音，蹦蹦蹦，很大声。好，那第2个我们就来看交通工具。这个交通工具呢，可以认识天空、陆地还有海洋3种交通工具的声音。那像我们这个可以看看赛车加速的声音，那还有呢，直升机螺旋桨的声音，还有我们可以来看看，这个是火车的声音，火车的声音。那如果是快艇奔驰在海面上的声音。海鸥跟着一起叫。小朋友最喜欢的救护车是什么声音？好，这里面的趣味音效可以吸引小朋友阅读，那亲子共读呢也会更有趣哦。这个都是厚纸书，都有做圆角的裁切，所以不伤手。像这个地方都有做圆角的裁切，好翻又耐读，可以听说读一次到位。如果对商品想要更详细的了解，可以点选底下的资讯栏，点开之后有网址会连到我们的商品页，去看更详细的介绍说明，也可以直接购买哦。那今天实践音效游戏书就介绍到这边咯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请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。每一个订阅都是对我最大的支持，谢谢，拜拜。